当然还有一点点我们准备的生日惊喜，有请我们的惊喜大礼。哇哦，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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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特别请一心上台唱生日歌，送上了生日蜡烛。对，然后因为这里不能有火，所以就师傅就、我假装吹一下。希望2020年马上要来了，希望所有人健康，所有人都开心愉快，一切顺心如意，祝福大家，谢谢。谢谢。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非常非常感谢一心，谢谢一心给我们送上惊喜。咱们先请一心，咱们对下台，咱们。